自从来到了深圳，每天都被安排得明明白白的。我好饿哦，吃路边摊吧。走吧。我啥都没有吃过。这个不就是我经常吃的鸡蛋灌饼吗？好好吃啊，你要不要来一块？从这一秒开始，我才知道我低估了我眼前的这个女孩。我想吃这个。我想吃这个。我想吃这个。你这还要打包啊？走吧。Hello。今天下雨了，所以来的有点晚。初遇你怎能不然，眼前人已非彼时，两两相望非与时往。是这个吗？这个好像很贵啊。没事，付我请你吃。我欲缠生为伴，留等一盏不食烟火，人皆言下许悲欢，句句皆是过眼。你是不是喝多了？啊，酒量怎么那么好？没有你好。回家吧。过了今天就要回杭州了。今天我们去哪里？好像很神秘的样子。就知道你要带我来吃东西。